Hello， 美国人，美国人，你好。我是哥伦比亚人。哦，你哥伦比亚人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主人不出来，我要睡觉。啊，你很累吗？你要睡觉？不累不累，我要睡觉。哦，你要睡觉？我们睡。这里都没声睡觉的。对不起，我的声纹不好。声纹不好会闹笑话的。好，马上换。你用个。好，谢谢。我声纹不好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笑什么，对不起，我声纹不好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我是想跟你交朋友。Hello， 你好吗？你的声音好好听，那个你是美国人吗？你不是美国人。我是一位英国绅士，如果你专心听，你会了解我。对不起，我的中文不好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说什么。对不起，我的中文不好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只想跟你当朋友。我要睡着，你也是不行。我不累，我肚子很饿，我想要去睡着，请你快点走。对不起，我的中文不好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说什么。对不起，我的中文不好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只想跟你当朋友。欢迎光临，对啊，欢迎来北极上的 Jazz Club。谢谢，谢谢。Yeah, my man Josh playing drums right now. Yeah, 辛苦你一下。Woo!Okay, Jesse, are you ready? Here we go! Woo! Oh, yeah! Play that. Play with your grooves. I like that. Oh! You're coming, man. You're coming. Yeah! Oh, I'm so sorry. Oh, yeah! You're coming, man.没关系，我还要跟你。